与死神赛跑的事件你见过吗？厦门一片海域出现了大学生溺水事件，救援队齐心协力地寻找落水者，奋力救援，争分夺秒地抢救危在旦夕的年轻生命。视频前出现了这样一幕，几个救援人员正着急地在海上进行搜查，他们为寻找落水者不顾危险。原来这是位于厦门的一个海岸，假期期间许多游客来到这个海岸游玩，时间已经差不多下午四点了，救援队利用广播向游玩的旅客发出警告，提醒他们注意安全，海水即将进入涨潮期。救援队发完广播，没想到过了几分钟就有人联系了救援队，向他们发出求救信息。来电的人告诉救援人员，他的同伴不见了，刚刚还在海面上的，所以极大可能是溺水了。听到游客的求助电话，救援队迅速穿上装备驾车来到沙滩上。到达现场后，救援人员不顾自己的生命危险，直接冲向海里。据见证人描述，落水者最后出现的位置是在海面的中心。救援人员按照现场旅客的指引方向，开始地毯式的搜索。此时的海浪非常大，越往前海底越深，海底的可见度也非常的低，救援人员的脚已经够不到地面了。此时距离溺水者消失的时间已经有5分钟了，救人的黄金时间已经流逝了，救援人员开始变得越来越着急。可是海面如此之大，按照原先溺水的位置根本没有线索，救援人员开始担心，他们害怕溺水者随着海浪的冲刷被带到更远的位置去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救援工作就更加困难了。救援人员开始往更深的方向寻找，几个救援人员在这广阔无垠的海面上显得非常的渺小，这样的方式完全就是海底捞针。搜寻时间又过去了2分钟，突然一个救援人员的脚感觉触碰到了一个东西，多年救援经验告诉他，这是一个人体的部位，他立马往下查找，一看发现真的是一个男人，救援人员赶紧抓住他的身体，其他的救援人员把溺水者向海面上拖起。找到溺水者以后，救援人员以飞快的速度将溺水者带回岸上，紧接着救援人员把男子平放在沙滩上进行抢救，几位专业的心脏复苏人员轮流给男子做心脏复苏工作，他们奋力地按压着男子的胸前，但是男子还是一直保持着昏迷状态，没有任何反应。男子已经溺水足足有8分钟的时间了，这个时间非常的棘手，但是救援人员始终不放弃任何机会。只见男子口中流出一些血液还有分泌物，这说明男子的胸腔内肯定积满了海水，由于沙面过于柔软，救援人员给男子做的心脏复苏效果并不明显。正当苦恼的时候，旁边的游客找出了一块铁板，把它放在了男子的身下，救援人员又开始努力的抢救。果然垫了铁板以后，男子的受力没有受到影响，很快就有了反应，男子吐出了很多的海水，这意味着男子已经有了生命迹象，他有了生的希望。此时120的医疗救援人员也及时赶到了现场，他们给男子做了简单的检查，随后救援人员将男子放到担架上，抬起来就开始飞快的奔跑。救援人员边跑边喊，提醒围观的游客不要挡住救援路线，他们争分夺秒地将男子送到救护车前。终于在救援人员的努力下，男子及时地被送到医院进行进一步的治疗。此时的救援队已经累到瘫坐在地上，不停地喘息着，有的直接倒在沙滩上，但是眼里还在一直看着离开的救护车，他们的心里还在挂念着刚刚那位溺水者。围观的游客纷纷走到救援队身边，给他们发出热烈的掌声。如果没有救援队的努力，这条年轻的生命就会止步于此，就是因为救援队的不懈努力才阻止了那样的悲剧发生。救援队所有的工作人员都是当之无愧的英雄。其实这支救援小队里面的成员也都有自己的职业，有的是自媒体人，有的是出租车司机，有的是快递人员，他们来自不同的行业，他们也都是平凡的普通人，但是他们在危险面前还是义无反顾地担当起救人的责任。我们要为救援队员表示衷心的感谢，世界就是因为有他们这样的英雄的存在，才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。但是还是需要提醒大家，去海边游玩有一定的危险，必须要保护好自己宝贵的生命。